啥都说，威廉·汉纳才是《猫和老鼠》系列中最敬业的导演。你可能不认识这个名字，但你一定听过他的配音。没错，人家不仅是初代系列的导演，还是能把惨叫配得堪比斯图卡轰炸机的神仙配音。今天就带各位回顾下汤姆最经典的10大鬼哭狼嚎。第10名，咱就是说都憋那么久了还能喊出来，看来是真的疼到了。最好笑的是，汤姆最后还专门跑过